我的天哪，如果真的有所谓的戏中戏的话，那这个真的是叫我们坐在左手边的这个受助者喊出的党魂啊，这个红伴，还有就是让黄凤仪党部真的是情何以堪呐、啊。天阳，你听到这个，你的反应是什么？因为刚刚连吴秉睿委员都说，他们的消息跟整个剧本好像很早很早就听过了。是几月啊？我大概五月的时候，五月，曾经有一个新北市的议员跟我讲说，朱立伦如果要出来选，他必须要拼代职参选，因为他不想辞新北市长，这是他的基本计算。所以这个状况之下，他不可以参加这个所谓的一开始的这个初选。那怎么不参加初选呢？就是让一个弱的人出来，最后再把他换掉。对，所以这个版本跟今天石之宇讲的版本是非常接近的。所以到现在说这么多的版本，不过无论是哪一个版本，包括刚刚这个敏凤讲这个很惊悚的版本，大家发现全部都是在算技术性的。国民党要复兴哦，不是靠这种政治权谋的算计，要靠贴近主流民意，了解国家需要什么，人民的想法是什么。你看，我们以前一直在讲说，为什么国民党的候选人提出来之后，跟社会的差距很大，就是可能就是对面我们胡将军的这个黄复兴党部是一个问题，因为一个政党跟他的党员结构如果跟社会的成员越接近，他所推出来的候选人很容易就跟社会的期待是比较接近，比较好浮选。那如果你是一个特殊的党部，站在提名的过程中，站在非常强大的比例不成比例的话，你推出来的候选人比较容易跟社会的啊这个整体的这个结构是有距离啊。那如果这个结构有距离的时候，当然就跟社会的主流民意之间容易有差距。所以我是觉得国民党如果真正要浴火重生，他从他的党的结构到整个民意真正的主流是什么，他都要重新的反省，重新的组建了。如果照现在这个样子的话，只有靠这个技术性的权谋算计，国民党要复兴很难的。好，那胡将军身为黄复兴的代表，要不回应一下？我不太同意说，绝对现在我们要看浴火重生吗？我们还没有失败，我们先不要去谈失败。当然，军人通常看问题是最坏的打算，最好的准备啊。但各位，你们刚刚的发言太看得起我们马总统了。如果马总统有那么大的能耐，今天我们的局势不会是这样，我们的选举不会那么困难。我们不需要助助姐在那边拼死拼活拼到现在，但是应该是一个很安稳的选举，因为大多数人民都知道台湾的未来应该是要什么，他祈求什么，一个和平安定的社会，和平安定的生活是所有人民所共同祈求的，任何的动荡不安都不是应该我们所乐于见到的。天阳，听了这么复杂，如果这真的是一个局中局或者是戏中戏，身为一个长期就是挺住不遗余力的青州主讲团，会不会觉得好过一点？如果说有什么局啊，有什么阴谋啊，或有什么算计啊，这种宏观的上对下的啊，我是比较不乐见。可是我是希望，我也呼吁，国民党应该是要有一套由下可以往上这个系统。过往每一位有党代表身份的人，他们会觉得说，尤其是中南部、东部、北部也有，就觉得中央党部到底党中央到底重视过我们这些基层党代表在哪里？只有在需要的时候，只有在自己为了要有正当性目的而有正当性目的的时候，才把这些党代表动员到台北，要么国父纪念堂鼓掌一下通过了，我们提名了谁了？很多党代表跟我们讲，这是基层的声音。天阳，你是党代表吗？我不是党代表，可是我是党员。Okay. 我是党员。很多党代表、很多党员这段期间一直在讲，他说我们办这档党政不是为了当拍手部队，我们办这档党政不是为了听话，我们办这档党政不是为了站在政治正确的那一方，我们才要把它继续保持，继续把它握在手中。我们办这档党政是因为我们相信中华民国民党是一个最好的平台，可以让中华民国变得更好。中华民国是大于国民党的，我们才去办它，我们才在党内发声。所以换句话说，很多党代表他们是希望自己可以因为这个身份，在去林权会的时候，是不要当拍手部队。我们可不可以每一个党代表都是林权会的主角？不要让我们用那种有同侪压力的方式，不要让我们那种有的可能自己党内哪一个系统哪一个系统的背景给我们压力的方式，让我们没有办法真正的说出我们自己的声音。所以我觉得
不记名投票，或是秘密的不记名投票，我觉得这些都是很好，都是可以让他们在独立且自由的这个原则情况之下，去表达出作为一个基层党员，同时也兼顾党代表的这个意见。或许中国国民党在两岸论述上跟绿营有不同，朱朱姐她的两岸论述其实内部是没有矛盾的。很多人会说朱朱姐是极统，他们只是错把我们蓝营跟绿营的这种敌我关系矛盾错误认成是内部矛盾。我们蓝营没有内部矛盾，有极统这个形象，有内部矛盾这个形象是被操作出来的。被谁操作？我们不要，我们不愿意去查清楚真相的这些人，多花一点自己口语的空间去问、去沟通，或是多看看朱朱姐的这些表现。可是现在在整个剧本里面，一路的发展来看，不是有绿营的匪谍，都是国民党传出来的。所以像你这样的一个，我觉得具有党魂，你相信国民党必须要有这个长远发展，然后你也愿意在以青年的身份挺身出来啊，来进行国民党的改革也好，或是前进也好，看到这样的一个情况，我想股掌通过可能已经是势在必行了。你还挺得下朱立伦吗？或挺得下党提名的人吗？股掌通过的话，那我会觉得，我看到，起码我自己看到我是国民党这个政见，我会觉得，哇，中华民国国民党替中华民国建国都已经过了百年了，我们党内的民主竟然还如此的不长进。我有一点意见啊。我觉得中国国民党从头到尾就不是一个民主的政党。当你起码有追求，那你当你提名洪秀柱的时候，你为什么不要求不记名投票？为什么当你关系到你自己的既定利益的时候，你突然把这个民主的东西搬上台面上？如果你朱主席在719提名的时候，对于面对党内的杂音，你不是要求朱主席把这个李伯龙开除了，把党内杂音通赶出去，然后一致提名通过、鼓掌通过的话，而是要求党内开会，真的提案就出来讨论，说我这个人选到底是不是适当？那我觉得你今天再来要求我废朱的时候，也用相同的道理，我觉得大家都可以认同。哎，米座，你说对了，其实因为这个时候，国民党应该把李伯荣迎回来当党员，而且封他一个党师、国师或者是什么铁板神算。我跟敏凤姐报告一下，也回应一下，就如同吴委员刚才所讲的，他们民进党在召开这个会议的时候，除非是在有异议的情况之下，才要表决，才要投票。那祝姐她在719被提名的那个时候没有异议，所以现在国民党内部的不同的声音或许是有矛盾，所以在有这个异议的情况之下，这个礼拜六的林权会如果还只是鼓掌通过，我在你身边的胡将军就认为不要有太多的杂音，我介绍一下，团结一致往前走啊，就你们内部就已经有。我介绍一下民进党制度，民进党当场开会，只要有人讲说我异议，那就一定要表决了。OK。只要他举手说我有异议，就一定要表决，没有什么鼓掌通过这样的事情。胡将军，我们要寻求鼓掌表决或者是记名表决。我一开始就讲那是不是重要的事，而是说我们如何去面对这个问题，如何去处理这个问题。我们希望这个问题是处理的最圆满，虽然不尽满意，大家能够接受。这个损害是已经造成的，我们希望把这个灾损做一个灾害的管制，在一个大家可接受的范围内，我们才能够说调整不服输再战。如果说你溢出了这个范围，你调整不服输没有做好，你不可能去再战。那我们的再战是要在我们这个会他所提出的主要宗旨是团结，我们不是分裂，我们不是作战，我们没有说要灭柱，我们也没有说要换柱，所以我们对柱柱是非常的尊崇，因为他讲了无怨无悔无恨，所以他对这个如何开，我想是那个。至于说有人说国民党不挺柱，事实上昨天的行程，因为我昨天也去新竹吃喝喜酒，那新竹县有柱柱的行程，那新竹县的国民党主委还陪着朱朱姐到处去跑，当那个氛围非常的嗨，非常的高，很多人认为要用撒狗血的方式来处理这个事情，朱朱姐把他制止了。
我想朱主席是非常的有智慧，我们也不要把 朱主席说成那么的权谋，应该他们两个要运用他的智慧，做出一个对国民党最有利并且能够再战的一个编组。如果不是，按你们刚才讲，多会垮。对呀，我回应一下好了。或许江坚会认为中央党部或是党中央他们是有这个行政中立跟一切能够凝聚共识前的前置作业当中是不带预设立场的。可是实况是什么？实际的状况是什么？实际的状况是，像是上个礼拜二那个11:30之前要回传的那一封问卷，赞不赞成把朱姐换掉？啊，下午1:30的那一封问卷，是不是希望朱主席可以承担大局上去？朱立伦，啊，对。这一份问卷当中，很多党代表都接到电话了。那其实各地方党部在联络的时候，他们也都有建党，这个不听话，这个听话，这个不一定。有一个县市，云嘉南当中某一个县市，有5位党代表，他们是不支持要把朱主席换掉的。啊，随即马上接到来自高层的关切。啊哈。来自随即，换句话说，而且关切的那个人，他的身份还也蛮特别的，他是我们中央党部的副秘书长。哦 ，OK， 他是我们中央党部考核纪律委员会的主委。嗯，考核纪律委员会的主委，他也是一位中常委。他也是一位中常委。换句话说，我们看到我们基层的党员想要真正说出自己的心声，党中央都还要给我压力，叫这张党叫国民党情何以堪？来，清源，我这样好，我这两天收到一个国民党党代表的简讯，还有一个中央委员的一个 line。这个简讯写的是什么呢？他写的说又来了，刚刚党部又打电话来确认是不是能坚持倒住，啊，还说不能动摇，烦不烦呢？别再乱搞了啦！这种电话真的很让人反感。你们有尊重过洪秀柱吗？啊，这是一个。那这是中央委员尤浩上礼拜知道要这个倒住的时候，换住的时候，他说驻对旧党。助对旧党无助，摧毁制度叫做换助了。对旧党无助，摧毁制度，正中在野党分化的伎俩。好，他是这样写的哈。那我们再看看，有非常多的挺住的阵营，我也把它做了一个整理。我觉得国民党如果是一个真正的一个民主政党，请他做党员民调，而且呢，要洪秀柱也能够在监控之下，真正的。民主化的去做一个88万党内民调，或者是说。